种人我见得多了，装作正人君子的模样，其实内心极肮脏。说我们没底线，老娘才懒得伺候这种人呢。孟娘仙女，老板让我转告你们，现在去天上人间坊，唐明二位老板已经在那等你们了。好嘞，我们这就过去。肯定是公寿两位公子点名要我们过去的。对啊，跟你说哈，上次唐公少爷甩手就给了我20,000美金呢。孟周子大老板可真不容易，又要忙着拍戏，又要照顾公司，还有很多应酬，身边连个照顾的人都没有。杜娘说用她毛巾热敷胸口可以加快解酒。烫。哎，水，帮我倒杯水。啊，老板你醒了。水，这里刚好有杯温水。大老板，都怪我不好，要您帮我挡酒。不关你事，悠悠，多谢你帮我推掉了那两个女人，还帮我擦身。你快找间房间休息吧，我头实在难受，让我自己睡到天亮就好了。大老板醉成这样，还照顾到我是女生。不像纪王和其他老板那么风流淫乱，真是一个有能力又懂得绅士治理的好男人。哦，原来是玉女啊，怪不得那么羞涩。孟子，还是你厉害，一张白纸你开红。讨厌。我最羡慕像孟老板这样的大明星，受万人追捧，不愁妹子上门，我敬你们今晚旗开得胜。识相的女孩今晚要是能伺候好孟周子，兄弟们保证你前途一片光明。鸡王老板说我今晚陪好大老板就能做头牌主播，可是大老板又那么绅士，我除了帮他倒热水还能做些什么呢？一点激情都没有，好无聊啊。太固执了，送上门的美女竟然拒绝了，不至于醉到不省人事了吧？洞穴搭好了都不入，真是佩服。大明星孟周子酒醉后断然拒绝与三女同房，哇塞，要是推出这样正面的视频报道，孟周子肯定得火透半边天啊。他去，还是算了吧，我需要备份的是一些有刺激画面的负面素材，让你看看这个呀。这不是公寿两位少爷，他们怎么真恶心。我有豪门公子这么私密的录影资源在手上，还怕他们两个不跟我长期合作？堂哥别喝完，留一半给明哥呢。哎，我那颗药化在孟周子杯里了，真是亏大了，大几千块钱呢。唐公明是我兄弟，他们知道我对来御所的所有人都有这手的，所以他们早就死心塌地跟着我了。只是孟周子这个核心人物，未来最有潜力成为全球级别的影视娱乐明星。鸡王，我会在公司帮你搜集他的负面材料的，假如今晚不成，后期我会怂恿悠悠多试几次的。知我心者莫若你，你可真是我的红颜知己啊。今晚真是惊喜，玛莎拉蒂我心仪好久了，就是舍不得钱买，保养太麻烦了。只要你帮我把事做实，我在澳门开间豪车荟萃馆给你经营。哎呀鸡王，你对我太好了，我真是爱死你了。